不过真想不到乌野竟然能挺进决赛呢，还赢了倾城，有种老牌强队复活的感觉。哦，说曹操，曹操到。是牛若。哦，喂。日向翔阳，隐山飞熊，我们挺进决赛了。生长在混凝土的我们，将会打倒你，打进全国大赛。我期待你们的表现，赛场上见。好想赶快跟他们打哦。哼，好，一定要进军春高。